题西林壁，苏轼。横看成岭侧成峰，远近高低各不同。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横看是蜿蜒山岭，侧看是险峻高峰，远近高低看过去千姿百态，各不相同。之所以不能认识庐山的真实面目，只因为身处在这层峦叠嶂的深山中。再读一遍，《题西林壁》，苏轼。横看成岭侧成峰，远近高低各不同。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。